如果你能摸到脚，那你就能做后踢腿；如果你可以做后踢腿，那你就能做后踢腿蹬高；如果你能做后踢腿蹬高，那你就能做腾空换腿；如果你能做腾空换腿，那你就能尝试转身摸香，做腾空换腿。如果你能转身摸香做腾空换腿，那你就能加快衔接速度，做出旋子雏形。如果你能加快衔接速度，做出旋子雏形，那你就能加上步伐，做出旋子。旋子的分解训练，你学会了吗？